创世纪第38章，犹大甲他玛。大约迄个时，犹大离开伊的兄弟，去住伫阿杜兰人希拉的厝附近。犹大伫遐看到迦南人苏亚的查某囝，就带伊甲伊同房，伊就怀孕生囝。犹大甲囡仔号名叫做尼，伊阁怀孕生囝。婴仔的老母甲伊号名叫做俄兰，伊阁生一个囝，就甲伊号名叫做示拉。示拉出世的时，犹大拄仔伫基色。犹大甲伊的大囝尼带他玛做某。犹大的大囝尼做上主看做歹的事，上主就互伊死。犹大甲俄兰讲：你得甲你的兄嫂同房。对伊尽你做小弟的本分，甲你的兄哥生后嗣。俄兰知伊生的囝袂当归伊家己，所以同房的时写种伫涂骹，无要互伊的兄哥有后嗣。伊的所做，上主看做歹，上主嘛互伊死。犹大惊示拉袂亲像伊两个兄哥共款死，就对伊的新妇他玛讲。你倒去恁老爸遐酒馆，听候我的囝示拉大汉。他玛就倒去因后头厝。过真久，犹大某苏亚的查某囝死。丧期过了，犹大甲伊的朋友阿杜兰人希拉去定那，去甲犹大剪羊门的人遐。有人甲他玛讲，恁大官去定那剪伊羊群的门。他玛看到示拉已经大汉，也未来带伊做某，就脱伊酒馆的衫，用被搭面，用棍抹身躯，坐伫要去定那的路伊那因的城门口。犹大看到他玛，掠准伊是娼妓，因为伊有搭面。犹大就挖去路边他玛遐，甲伊讲：来，互我甲你做伙困。犹大毋知附近人是伊的新妇。他玛应伊讲：你要甲我困，要甚物互我？犹大讲：我会对羊群掠一只山羊仔送互你。他玛讲：你送来以前，得有物件互我斗阵。犹大讲：我得用甚物互你斗阵？他玛讲：你的印仔大，甲手年的管仔。犹大就互伊甲伊困，伊就对犹大怀孕。他玛就转去，将面被摕起来，佮穿伊原来酒馆的衫。犹大托伊的朋友阿杜兰人希拉送一只山羊仔去互迄个附近人，要将互伊斗地的物件摕倒转，毋过找无迄个附近人。希拉就问迄所在的人讲。伊那因路边寺庙妓女伫倒位？因讲，遮无寺庙的妓女。伊倒去甲犹大讲，我找无伊。遐个人嘛讲，因遐无寺庙的妓女。犹大讲，我要甲即只山羊仔送互伊，你煞找无伊。伊斗地的物件，顾在伊楼底，才免咱互人笑。大约过3个日。有人甲犹大讲，你的新妇他玛做妓女，佮因为惊淫怀孕。犹大讲，甲伊拖出来烧。他玛互人拖出来时，伊叫人去见伊的大官，讲：这物件是甚物人的？我就是对伊怀孕，请你认，看这个囡仔大，甲管仔是甚物人的？犹大未认得，就讲：伊比我较有理，因为我无将伊嫁互我的囝示拉。对迄阵起，犹大无阁甲伊做伙困。他玛得要生，竟然腹肚内是双生。伊生的时，有一个婴仔伸一只手出来，三婆摕红线绑伫伊的手，讲：一个是先出世的。
后来伊的手揪入去，伊的兄弟出事。三宝讲：你是安怎装出来？因为伊装出来，所以伊的名叫做法律师。后来迄个手把红线的生出来，伊的名叫做夏拉。